张总，您确定要砸开这面墙吗？装修师傅手里拿着锤子，眼神中带着疑虑。张富贵盯着面前这堵看似普通的墙壁，心跳莫名加速。砸！他斩钉截铁地说道，却不知道接下来会发生什么让他终生难忘的事情。张富贵从来没想过自己这辈子能在北京拥有一座四合院。30年前，他还是山西一个小县城里的普通农民，靠着一身力气在煤矿里干活。那时候的他，每天天不亮就下井，浑身黑乎乎的回到家，老婆孩子都嫌弃他身上的煤灰味。但张富贵有个特点，就是脑子活，眼光准。90年代初，他敏锐地察觉到煤炭行业即将迎来大发展，毅然决然地借钱承包了一个小煤矿。那几年，他几乎住在矿上，亲自下井查看，跟工人们吃住在一起。别人都说他疯了，一个农民居然想当煤老板。但张富贵坚持了下来，第3年就开始盈利，第5年就还清了所有债务。随着国家经济的飞速发展，煤炭需求量暴增，张富贵的煤矿规模也越来越大。10年后，他已经拥有了3座大型煤矿，成为了当地有名的企业家。20年后，他的煤炭集团在全国都有了一定的影响力。但事业越做越大，张富贵的心里却总有一个想法，要在北京买套房子。不是为了投资，也不是为了显摆，而是因为一种说不清道不明的情怀。也许是小时候看电视剧里的四合院，也许是对首都的向往，总之这个念头在他心里生根发芽，越来越强烈。50岁那年，张富贵把公司的日常管理交给了儿子，自己则开始满北京找房子。他看过现代化的别墅，看过高档的公寓，但总觉得缺了点什么。直到那天，朋友老李给他介绍了东城区的那座四合院。富贵，我给你介绍个好地方，保证你一看就喜欢。老李是张富贵在北京认识的第一个朋友，做古董生意的，对老北京的文化很有研究。那是一个春天的午后，阳光正好，老李带着张富贵走进了东城区一条安静的胡同。青砖灰瓦，槐花飘香，这里仿佛与外面车水马龙的世界完全隔绝。就是这里。老李停在一扇朱红色的大门前，轻轻扣响了门环。开门的是一位白发苍苍的老先生，穿着藏青色的中山装，精神矍铄。李先生，您来了，这位就是您说的张先生吧？老先生的声音很温和。对，这是我朋友张富贵，想看看您的院子。老先生姓陈，今年83岁，这座四合院是他家的祖产，已经传了5代人。一进院门，张富贵就被眼前的景象震撼了。正房、厢房、倒座房，布局方正，错落有致。院子中央有一棵100年老槐树，粗壮的树干需要3个人才能合抱。树下摆着一套石桌石凳，旁边种着几株牡丹，虽然不是花期，但能想象出盛开时的绣球盛景。这院子建于清朝光绪年间，我曾祖父当年是个商人，专门定制的。陈老先生边走边介绍，房屋的梁檩都是金丝楠木，雕刻精美，虽然经历了100多年的风雨，但依然坚固如初。地面铺的是青砖，墙壁是传统的灰砖青瓦，处处透着古朴的韵味。张富贵仔细看了每一个房间，从正房的会客厅到东西厢房的卧室，从书房到茶室，每一处都让他爱不释手。陈老，您这院子真是太美了，为什么要卖呢？张富贵忍不住问道。陈老先生叹了口气，我的2个儿子都在国外定居了，孙子孙女也都不回来，我一个人住这么大的院子，实在是有心无力。而且我最近身体不太好，需要一笔钱做手术，儿子们都说让我卖了房子，去国外和他们一起住。听到这话，张富贵心里五味杂陈，既为能有机会买到这座院子而兴奋，又为老先生的境遇而感到难过。那您开个价吧，只要合理，我绝对不还价。陈老先生看了看张富贵，又看了看老李，犹豫了一下说：2亿。这个价格确实不菲，即使以北京的房价标准来看，也算是天价了。但张富贵几乎没有犹豫，成交。老李在旁边都惊呆了，他知道张富贵有钱，但没想到他这么爽快。张先生，您不用这么急着决定，可以再考虑考虑的。陈老先生反而有些不好意思了。不用考虑了，我就是喜欢这个院子，喜欢的不得了。
张富贵的眼神很坚定。当天下午，他们就找了律师和房产中介，开始办理相关手续。1周后，所有的过户手续都办完了，张富贵正式成为了这座四合院的主人。交钥匙那天，陈老先生显得有些恋恋不舍，在院子里转了好几圈。张先生，这个院子以后就是您的了，希望您能好好爱护它。您放心，我一定会的。张富贵郑重地接过了钥匙。拿到四合院之后，张富贵并没有急着搬进去住，而是决定先好好装修一番。毕竟这是一座有着100年历史的古建筑，需要专业的团队来处理。他通过朋友介绍，找到了北京最有名的古建筑装修公司，专门负责故宫、颐和园等文物建筑的修缮工作。公司的总工程师叫刘师傅，是个50多岁的老工匠，干这行已经30年了。张先生，您这个院子保存得非常好，我们的原则是修旧如旧，既要保持古建筑的原貌，又要适应现代人的生活需求。刘师傅带着他的团队仔细勘察了整个院子，制定了详细的装修方案。首先是屋顶，虽然整体结构没问题，但有些瓦片已经松动，需要重新加固。然后是木结构部分，梁檩虽然是金丝楠木，质量很好，但也需要做防虫防腐处理。地面的青砖有些地方已经破损，需要找到同样材质的青砖进行修补。最复杂的是水电改造，既要保证现代化的功能，又不能破坏古建筑的结构。我们会在不影响承重墙的前提下，重新布设水电线路，同时安装地暖系统，保证冬天的取暖效果。刘师傅的方案很专业，张富贵听了很满意。装修工作从春天开始，预计要持续半年时间。张富贵几乎每天都要到工地上看看，跟工人们聊天，了解进度。工人们都很认真负责，每一道工序都严格按照标准执行。修补屋顶时，他们用的是传统工艺，一片一片的更换瓦片，确保整体的协调性。处理木结构时，他们用的是专业的防腐涂料，既能保护木材，又不会改变原有的颜色和质感。最让张富贵印象深刻的是铺地砖的过程，工人们为了找到合适的青砖，跑遍了北京的古建材料市场。有些实在找不到合适的，就用传统工艺重新制作，力求做到天衣无缝。水电改造也很有技巧，所有的管线都隐藏在墙体内部，从外观上完全看不出来。同时还安装了现代化的音响系统、安防系统和智能家居控制系统。到了夏天，装修工作已经进行了大半，整个院子焕然一新。原本有些陈旧的房屋重新恢复了光彩，但又保持了古朴的韵味。张富贵看着一天天变化的院子，心里满满的都是成就感。他已经开始想象自己住进来之后的生活了。早上在院子里练太极，上午在书房里看书写字，下午在茶室里品茶会友，晚上在正房里看电视休息。这样的生活正是他梦寐以求的。但他万万没有想到，在装修的最后阶段会发生一件让他震惊不已的事情。9月初，装修工作已经接近尾声，只剩下主卧还没有完工。主卧是整个院子里最大的房间，位于正房的东侧，采光很好。张富贵计划把这里作为自己的卧室。这天上午，刘师傅带着几个工人来测量主卧的尺寸，准备安装最后的一些家具。咦，这里怎么有点不对劲？一个年轻的工人小王拿着卷尺，皱着眉头说道：“怎么了？”刘师傅走过来问：“刘师傅，你看，从外面看这个房间应该有8米深，但我测量的实际深度只有6米多。”刘师傅也拿起卷尺重新测量了一遍，确实如小王所说。会不会是墙体比较厚？另一个工人提出了疑问。不可能，就算是承重墙，也不会厚到1米多。刘师傅摇摇头。张富贵正好这时候来了，听到工人们的讨论，也走过来看看。什么情况？刘师傅把测量的结果告诉了张富贵。张富贵听了也觉得奇怪。那我们再仔细检查一下。几个人开始仔细观察北面的墙壁，这是一面看起来很普通的砖墙，刷着白色的涂料。小王用手敲了敲墙面，突然眼睛一亮：“刘师傅，您听这个声音。”刘师傅也敲了敲，确实听出了不同。墙面的大部分地方敲起来是闷实的声音，但有一块区域敲起来明显有些空洞，这里面可能有空间。刘师傅得出了这个结论。
张富贵听了心跳加速，难道这面墙后面真的有什么秘密？咱们能确定一下吗？刘师傅想了想，从工具箱里拿出了一个专业的墙体探测仪。这种仪器可以探测墙体内部的结构，判断是否有空洞。探测仪在墙面上慢慢移动，屏幕上显示着不同的波形。当探测仪移动到那块有异响的区域时，屏幕上的波形明显发生了变化。确定了，这里面确实有一个空间，大概有10平米左右。刘师傅看着屏幕说道。张富贵的好奇心彻底被勾起来了。那我们能进去看看吗？理论上是可以的，但需要先确定砸开这面墙不会影响房屋的结构安全。刘师傅又用探测仪仔细检查了一遍，确认这不是承重墙，砸开不会有问题。那就砸开看看吧，我也想知道里面到底有什么。但刘师傅还是很谨慎。张先生，您确定要砸开吗？万一里面什么都没有，这面墙就白砸了。没关系，反正要重新装修，砸了也能重新砌。张富贵很坚决。于是几个人开始准备工具，决定在墙上开一个洞，先看看里面的情况。消息很快传播开了，其他工人也都赶过来看热闹。大家都很好奇，这座100年老宅的墙壁后面到底隐藏着什么秘密。张富贵的心情既兴奋又紧张，他感觉自己仿佛是一个探险家，即将发现一个重大的秘密。但他完全没有想到，接下来看到的景象会让他如此震惊。消息传开后，连在院子其他地方干活的工人都放下手头的工作，聚到了主卧里。10几个人围在那面墙前面，气氛变得很紧张，仿佛要见证什么历史性的时刻。刘师傅作为总工程师，决定亲自动手。他从工具箱里拿出了一把小锤子和凿子。我先开一个小洞，看看里面的情况，大家都往后站一点。张富贵站在最前面，眼睛紧紧盯着那面墙，心跳得越来越快。他想象着各种可能，也许是前房主的储物间，也许是什么密室，也许里面有什么宝贝。但他又告诉自己，不要想太多，可能就是建筑上的一个失误，里面什么都没有。张先生，您真的确定要砸开吗？一旦砸开就没法回头了。刘师傅最后确认了一次。砸吧，我想知道里面到底是什么。张富贵的声音很坚定，但手心已经出汗了。刘师傅点点头，举起锤子，瞄准墙上的一个点，用力敲了下去。咚的一声，墙皮被敲掉了一小块，露出里面的砖头。继续敲，砖头开始松动。周围的工人们都屏住了呼吸，静静地看着刘师傅的动作。10分钟后，墙上出现了一个碗口大小的洞。刘师傅停下来，从工具箱里拿出一个手电筒。我先用手电筒照一下，看看里面是什么情况。他把手电筒伸进洞里，打开开关，一束光线射了进去。张先生，您要不要先看看？刘师傅把手电筒递给张富贵。张富贵接过手电筒，手都有些颤抖。他慢慢地把手电筒伸进洞里，然后凑近洞口往里看。这一看，他整个人都愣住了。张富贵的手拿着手电筒，身体僵硬地站在洞口前。他的眼睛瞪得大大的，嘴巴微微张开，整个表情凝固在那里。手电筒的光束在洞里晃动着，但他的视线似乎定格在某个地方，一动不动。张先生，张先生，刘师傅在旁边叫了好几声，张富贵都没有反应。周围的工人们看到张富贵的反应，心里也都紧张起来。张总，您怎么了？小王忍不住问道。张富贵依然没有回答，他的脸色变得很苍白，额头上甚至冒出了汗珠。他的手开始微微颤抖，连手电筒都快拿不稳了。我的天哪！张富贵终于发出了声音，但声音很轻，几乎是在自言自语。张先生，里面到底是什么？刘师傅急切地问道。张富贵慢慢地把手电筒从洞里抽出来，转过身看着大家，眼神中满含着震惊和不敢置信。他张了张嘴，想要说什么，但又说不出来。整个房间里鸦雀无声，所有人都在等待着张富贵的回答。时间仿佛静止了，空气中弥漫着紧张的气氛。张富贵的喉咙滚动了一下，深深地吸了一口气，但还是没有说话。他看起来需要时间来消化刚才看到的一切。刘师傅实在忍不住了。张先生，您倒是说话啊，里面到底有什么？
张富贵又看了看那个洞，然后看了看周围的人，最后把手电筒递给了刘师傅。你们自己看吧。他的声音有些颤抖。刘师傅接过手电筒，迫不及待地凑到洞口前往里看。手电筒的光束照亮了隔间内部，刘师傅也瞬间明白了张富贵为什么会如此震惊。这不是一个普通的储物间，而是一个精心布置的收藏室。墙壁上挂着几幅字画，看起来都是真迹，其中有一幅山水画的落款刘师傅认识，是民国时期著名画家的作品。房间的正中央摆着一张红木桌子，桌子上放着几件瓷器，在手电筒的照射下闪闪发光。房间的角落里还有一个老式的樟木箱子，箱子旁边放着一个保险柜。墙边靠着几件明清时期的家具，包括一对紫檀木的椅子和一个雕刻精美的书案。最让人意外的是，房间里还贴着一些发黄的老照片，看起来是陈家几代人的合影。整个隔间虽然有些灰尘，但保存得相当完好，显然是被人精心保护着的。这简直就是一个小型博物馆啊！刘师傅忍不住感叹道。其他工人也轮流看了看，每个人都被里面的景象震撼了。张先生，这些东西看起来都很值钱啊。小王说道。张富贵缓过神来，开始思考这件事的来龙去脉。看来陈老先生也不知道这个隔间的存在，否则他卖房子的时候肯定会提到的。刘师傅点点头，这应该是陈家上几代人留下的，可能由于某些原因，这个秘密没有传下来。那我们现在怎么办？张富贵想了想，先把洞开大一些，让我们能进去看看具体情况，然后再决定下一步怎么做。于是几个工人开始继续砸墙，把洞扩大到能够通过一个人的程度。半个小时后，张富贵第一个钻进了隔间。隔间大概有10平米，高度和外面的房间一样，但里面的空气有些沉闷，显然很久没有通风了。张富贵仔细查看了墙上的字画，确实都是真迹，而且保存得很好。那几件瓷器也都是精品，其中有一个青花瓷瓶。张富贵虽然不是专家，但也能看出价值不菲。樟木箱子里装着一些旧时的衣物和饰品，还有一些发黄的文书。保险柜是老式的，需要钥匙才能打开，但钥匙不知道在哪里。最让张富贵感动的是那些老照片，从照片可以看出陈家确实是个书香门第，几代人都很有文化修养。有一张照片特别引起了张富贵的注意，那是一个穿着长袍的老人，正站在这个四合院的院子里，看起来应该是陈老先生的祖父或者曾祖父。照片背面用毛笔写着几个字：藏珍于密室，传家以忠厚。看到这行字，张富贵突然明白了什么。这个隔间是陈家先人特意设计的，专门用来收藏家族的珍贵物品。可能是因为战乱或者其他原因，这个秘密没有完整的传承下来，陈老先生根本不知道这里还有这些宝贝。张富贵的心情变得很复杂，这些东西虽然现在在他的房子里，但显然应该属于陈家。当天下午，张富贵就给陈老先生打了电话。陈老，我是张富贵，有件事情需要告诉您。电话那头的陈老先生听起来有些疑惑，张先生，有什么事情吗？是这样的，我们在装修的时候，在主卧发现了一个隔间，里面有一些东西，我觉得应该是您家里的。陈老先生一听也很吃惊，隔间？什么隔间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张富贵详细的把发现的经过告诉了陈老先生，包括里面有什么东西。听完之后，陈老先生在电话里沉默了很久。张先生，您能等我一下吗？我马上过来看看。1个小时后，陈老先生就赶到了四合院。当他看到隔间里的那些物品时，眼泪一下子就流了下来。这些都是我曾祖父的收藏，我一直以为在战争中丢失了。陈老先生颤抖着手拿起一幅字画，眼神中满含着激动和怀念。这幅画是齐白石的真迹，是我曾祖父最珍爱的收藏品。他又指着那个青花瓷瓶，这个是明朝的青花瓷，传说是我们家族的传家宝。张富贵静静地站在旁边，看着老人家的反应，心里也很感动。陈老，这些东西本来就是您家的，我原封不动地还给您。陈老先生听了连连摆手，这怎么能行？房子都卖给您了，这些东西自然也是您的了。
那不行，房子是房子，这些收藏品是您家族的传承，怎么能算在房价里呢？两个人推让了很久，最后还是张富贵坚持把所有的东西都还给了陈老先生。陈老先生感动得不知道说什么好，一直握着张富贵的手说谢谢。张先生，您真是个好人，我遇到您这样的买家，真是我们家祖坟冒青烟了。在整理这些收藏品的过程中，他们还找到了保险柜的钥匙，原来就藏在张木箱子的夹层里。保险柜里有一些金银首饰和重要的文件，包括这座四合院最初的地契。看着这些珍贵的历史文物，张富贵更加坚定了自己的决定。后来，陈老先生决定不出国了，他用这些收藏品的价值解决了经济问题，同时也重新燃起了对生活的热情。他经常回到四合院来看看，张富贵也很欢迎他，两个人渐渐成了忘年交。有时候，陈老先生会给张富贵讲这座四合院的历史，讲他家族的故事，张富贵听得津津有味。有时候，张富贵会请陈老先生在院子里吃饭，两个人在槐树下品茶聊天，其乐融融。张富贵也终于实现了自己的梦想，住进了心仪的四合院。每天早上，他都会在院子里练太极，听着鸟的叫声，呼吸着清新的空气。上午在书房里看书写字，下午在茶室里品茶会友，晚上在正房里看电视休息。这样的生活正是他梦寐以求的。而那个隔间，张富贵把它改造成了一个小型的展示室，专门用来展示四合院的历史资料和一些收藏品。陈老先生有时候也会把一些不太贵重的老物件放在这里展示，让这个空间重新焕发了生机。每当有朋友来访，张富贵都会带他们看看这个特殊的房间，讲述那个意外发现的故事。大家听了都觉得很神奇，也都对张富贵的品格赞不绝口。这个故事也在朋友圈里传播开了，很多人都说张富贵是个有品德的商人，值得交往。而张富贵自己最大的收获，不是这座美丽的四合院，而是与陈老先生的这份友谊，以及通过这件事情体现出来的做人的原则。正如那张老照片背面写的那样，藏珍于密室，传家以忠厚。真正的珍宝不在于金银财富，而在于人与人之间的真诚和善良。这座四合院不仅给了张富贵一个理想的居住环境，更让他明白了什么是真正的人生价值。从此以后，每当夜幕降临，院子里灯光点亮的时候，张富贵都会想起那个神奇的发现，想起陈老先生感动的眼泪，心里就会涌起一种温暖的感觉。这种感觉比任何财富都更加珍贵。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全部内容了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频道，还请麻烦点赞订阅，开启小铃铛，也欢迎留言发表您的看法。谢谢收看。